花30万买下一台20岁时的梦中跑车，当年落地400多万，想要将它翻新成这样，但没想到原厂配件我买不起，拆车件我也买不起，能不能把它翻新好，就看有没有真功夫了。不过最让我担心的一个问题，还是去检车的时候 OBD 能不能过。富哥有富哥玩车的方法，我有我玩超跑的方法。如果就仅靠手搓翻新好了，买原厂配件的会不会觉得亏大？陈师傅这手法不只是技术，还是艺术。这就是这条横梁的配件图，这根横梁就是法拉利的管控件，想要这一根横梁得需要买一整个车壳，这你敢相信吗？如果想要把它复原成接近原厂，看似简单，实际上一点也不简单，没有金刚钻谁敢揽这瓷器活？走，跟我去拿个切割机。哎呀，哥，换车了呀？没有，这是我在瓜子上买的奔驰 C， 才花了5万多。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上瓜子买二手车特划算。这么便宜，靠谱吗？当然了，年底瓜子有100亿补贴活动，5万多就可以买奔驰、宝马、比亚迪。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可以试开3天。要是有旧车，还能放瓜子拍卖，赶快点开评论区看看吧。用顶棒顶住横梁，顶的力度还得把控好，防止横梁开力，每一步都得精准。差1分都不行。美女一手车就这样一步一步背手搓出来的。法拉利作为一款高性能跑车，其车身结构和材料非常特殊，钣金需要仔细检查车身的每个部分。将凹陷部位切开，进行敲打焊接还原。钣金不仅仅考验的是技术，还要有一个好的心性，得耐得住性子，不能急于求成。不能差1分1毫。钣金要求极高的精度，一旦车身的几何形状有偏差，就可能会影响到汽车的行驶性能和安全性。不管做什么工作，都需要有一个思路，不能像无头苍蝇一样乱撞。只有修车的人才懂这帮人的技术挺牛的，毕竟是铝车身。锤子都抡冒烟了。高温火烤有助于钣金的维修整形。论一个好钣金工的重要性。
这种角度一般的钣金师傅都不关注，但是老陈却不一样，对他来说，每一点细节都得关注细致，细节决定成败。激光焊机在手搓中起到了关键的作用，使车身框架更加牢固。台上10分钟，台下10年功，就这个焊机，没有10年功力，焊不出来这么漂亮。将车身表面的粗糙部分处理光滑，这个过程要求极高的精度，因为法拉利的外观设计非常流畅，任何一点不平整都会影响到整体效果。360行力，行行出状元。没有以前的积累，哪里有今天的手法？整个车身的结构几乎都出问题了，先测量车身，然后找出严重的变形部分，最后再进行校正。法拉利事故车的钣金过程虽然复杂，但通过专业的技术和精心的操作，完全可以恢复到原车的状态。这是我见过抖音真正的手艺，感觉比组装一台车都麻烦了。修复的过程的却比买新车还复杂，真的不简单。如果你也觉得手工修复超跑有意思，请大家记得点赞加关注。陈师傅纯手工测量、打眼，并且不能差1分1毫，不然会对后续装车产生影响。钣金不会点手工活，还真干不了。外行看了，估计都觉得这个焊缝焊得好。从车身到骨架全是铝合金的，钣金铝合金的修起来可比铁皮的难多了。法拉利的钣金是一项高度专业化的工作，需要具备丰富的经验和技能，不仅要有钣金的基本功，还要对高端跑车的结构、材料、工艺有深入的了解，才能确保每一个细节都完美无缺。就说陈大哥这手艺做得到不到位？叶子板架现场手工制作，原车件也要好几万。陈大哥的操作直接帮我省下一大笔。就从陈师傅的手工技术，多给他点材料，真怕他搓出来一辆车。每个步骤都是最完美的结合。
全车纯手工改造，法拉利公司看到都要疯了。就凭陈大哥的手艺，就算是巴铁来了也得摇摇头。一步一个手印，都是对最后成果的追求。别看它外形挺不错的，实际上它已经高度变形了。陈大哥一个人手搓了这台法拉利，是否颠覆了你对修理工的认知？啥也别说了，这个才是正经的传统钣金手艺老师，比的就是这个修车的心态和细节。如果前面测量打眼有偏差，那么这里就安装不上了。安装上配件对比再调试。叶子板不能高于机盖，也不得低于机盖，不然会影响到车的整体美观。这台车的机盖以前有修过，没有强度了，所以我们选择了更换一个全新的机盖，保证它的外观和安全性像原来一样。这里更不能有偏差，不然汽修师傅就该挠头了。经过陈师傅1个多月的努力，他终于离整车复原更近了一步，同时离我的超跑梦也更近了一步。